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爸爸超人。那今天的话，7月25号礼拜天，好，我刚刚打完9点钟的军团天将之后，我就去晋阳那边逛摆摊哦。那我蛮幸运的，哦，看到一只小兵非常的便宜啊，我就立刻给它拉下来了。好，给各位朋友看一下，哦，就是这一只黄月羚。好，那这一只的话我买333斤哦。那这只的话是幻歌羚的进阶兵种。好，幻歌羚的话，我的还没有到110级啊，无法转职，所以我就直接买现成的哈，直接买现成的。好，那血量的部分的话，大概是差6000左右。那攻击的话，大概是差200吧。哦，加上加成大概是差200，应该不到200，大概150吧。哦，那防御的话大概是差100左右。哦，大概差100。哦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下面的说明好了哈。欸，也没有必要看啦，啊，哈，反正他就是写说他是进阶兵种，哦，会比上一阶的资料几率再提高一些。OK。好，我们来直接看一下这个伤害输出好了。好，这个幻歌羚的话打怪一直 miss 啊，哦，非常高的几率 miss。那它伤害的话大概是800多滴，那这个黄月羚的话是1000多滴，哦，大概是差200。那补血量也看一下好了，补血量没有补啊，我，哦，没有补。等一下，哦，还没有补，哦，一直被晕眩啊。好，2772黄月羚补2772，然后这个幻歌羚补2442，哦，所以补血量的话大概差300左右。哦，大概差300，欸，他补两次啦，所以他的补血几率好像比较高哦，哦，好像也比较高。我看一下好了，再观察一下，哎，哦，这个黄月羚已经补3次了，幻歌羚补2次，哦，所以，欸，又补一次了，哦，不过幻歌羚他也补啦，哦，这个几率应该差不了多少，哦，应该差不了多少。我在想那个官方的说明应该还是有一定的可信度啊，哦，感觉还是有比较高，但是就是。差异应该是不会很大，好吧？哦，我左边的话好像有一只网哦，有一只网，我看一下。哦，对，有一只网，成群啊，98级的网哦。那成群的话应该没有要打哦，待会我来测试一下好了，测试看看说，如果说我完全，哦，完全只有输出不补血情况下，看可不可以把它打趴。哦，现在我的机体也提升不少哦，现在防御的话看一下，防御的话是，哎，哦，我现在化身没了，我变一下好了。哦，蟑螂，我看一下防御比较高，现在防御的话529。然后这个血量的话28372，我先把小血量补满。好 ，OK， 直接打。我先把小兵给他射坚守好了，因为射坚守的话，他的那个补血的几率会比较高。好，看看，好看看这样子可不可以把他打完啊？对，我这个自动也要调整一下。好，辅助。好，哎，我本来就没有射墙面的哈，但是我这个要把它勾掉。哦，这个一样把它勾掉。好，这样子的话比较准。OK， 成群的哈，来打成群的，成群。好了，小兵有帮我补吗？我觉得我快挂了呢，有点危险啊，但是好像又还可以的样子哦，又还可以，啊，好像不行了，啊，不行，这个可能会挂哈，哦，可能会我先闪，他们补血的这个频率还是不够快，我没办法让我全部打完，我，哦，现在打大概1/10的血我就快挂掉了啊，挂掉了，哦，不行。哦，所以我之后如果说我有准备5只的话，我再测试一次好了哈。目前2只情况下的话是补不回来的，哦，很明显补不回来的，挂掉了，回程了。哦，现在时间9点半，哦，9点半，那我从9点钟，哎，8点多玩天降哦，那现在哎玩了半个小时哈，也不能玩太久，哦，也差不多要去照顾小朋友了，好吧？哦，先简单测试到这边，好，哦，黄月羚还不错啊，哦，不错，就是蛮漂亮的，好，哦，再慢慢逛摆摊了，看看有没有机会再捡到300多斤的这个黄月羚呢。好，各位朋友，晚安愉快，好，记得看奥运，拜拜。